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Jennifer，我是一个已经有了17年经验的药剂师。今天我想跟你们分享关于咳嗽这个问题。OK，你们不要小看咳嗽哈，如果你咳了很久都还没有好嘞，你一定要去查看是什么问题，因为如果咳嗽咳了很久都不好，有可能一是胃酸倒流如果胃酸倒流的话，那些胃酸会伤到我们的气管。过后会造成很多痰它就不会好了，就一直咳下去。如果你不弄好你那个胃酸倒流的问题，它会久久就变成胃出血哈。OK，第二个呢就是。如果你是时常咳嗽，过后是晚上比较严重，那个有可能是心脏病的一个症状那个你一定要去 check 看医生帮你 check 一 check 你的心脏，OK？